咱等等他们还怎么办？咱们就继续下，这次下到下面继续往下下好了，坐下面那个缆车。走了，继续原来那条路走。操，又掉了一只隐形眼镜，怎么搞？又掉了。我看见了，我现在拿手装上去，行不行？等一下啊。使劲扎，先闭着眼，然后拍拍，把那里边气拍出来。不能使劲扎，你使劲扎，它又出来了。没进去。不是，你不用使劲。别使劲闭，这样对，然后拍一下，把里边气挤出来，对，摁一下，行了吗？好了。也别揉了，不能。好了吧？你自己感觉，我这儿你看得见东西吗？
一样的，同一条道，一样的，蓝道。压力在给减震了。
有两个。直接跟着唱了，要不然换一个也好一点。这个坡下都不是太容易，雪不是特别小心翼翼，雪不是太平，我觉得。水平有差距，那这个人一个。这个太难了点。这个滑一遍，今天就不用干活了。你看他，你看他整个人都是朝上扬的。可能这就是咱们那天在公共汽车上，在那种地方，你看这雪多厚。这个动物跑酷，你看，看动物跑得很近。有可能比较，有可能。怎么没想到昨天天气那么差，今天就突然变得这么好了。滑到这儿了，应该是，就这两天上去。